衔接上一定要做得更加精准。是。哦哟，直接隐身又来他的把龙抓到了，而且他直接挺进去，扯空了，是花是空了，但是侧面花还扯在地上，并且已经一身倒下。追赶后续，金霜按出来之后呢，就还可以再上他，还有反身，追的已经倒下之后，小三再次的进场，而且没有弄掉，没有吃到塔的伤害量，而且兵线直接进来，现在闪电狼打出灵幻物，狠狠的是把 HD 给处理掉了。刚才韦哲的一个枪开出了，直接开出了结局了。